除了建筑物受损，苏迪勒也在各地酿成了淹水灾情。例如每逢大雨必淹的台北市文山区，这次甚至水淹及腰，多达七个里都泡在水里。台北市长柯文哲上个月底重新订定了淹水的补助标准，就是如果淹水高度不到50公分，灾民就拿不到补助。但这让许多民众相当不满。赶在上班日前，民众忙着冲洗地上的泥土、树叶。苏迪勒台风过境，每逢大雨必淹的北市文山区，这回又淹了。这边呢、啊，那边到这一段呢、啊，都淹水，淹得很严重，这个地方就排不掉了。我们这边最低的嘛，对，那所以整个地下室，第一二三四五都淹得很严重啊，那尤其是地下五楼啊。柏油路上树叶黄土泥泞，不止以往常淹的福兴路，十年来没淹过的光辉路共七个里全泡在水里。居民喊苦，也希望市府多关心，因为台北市长柯文哲上个月底拍板定出新的淹水补助方案，防水工程的补助案主要是这样。那将来我们整个台北市关于水灾的补偿费用，就按照中央政府的标准统一，就不要跟其他县市不一样。柯文哲口中的中央地方统一标准，就是未来淹水超过1公尺，将可领取2万元补助；淹水未达50公分，也有1万元。但删除以往一淹水就发6000元的不成文规定，淹水未满50公分不补助。水一淹上来，东西都坏了，你就是10公分、20公分都一样。他这样淹到这里了啊。是算10公分还是要从地面上算？只要一有淹水的时候，不管淹多高啊，都有损失。就我们纸箱子装的东西，像衣服啊，有的用纸箱装起来，对不对？那都已经都泡水了。不在意淹水就发钱，柯市府改为鼓励民众参与防洪作业，这笔钱转为让民众事先申请防水闸门工程费。但遇到苏迪勒台风，让文山区又再度淹水，拿不到以往都有的补助款，居民心情雪上加霜。 UNTV 尤佳伟、刘轩台北报道。